好，来最后一部分就是插入视讯了。那当然呢，比如说人家的结婚喜宴当中，你可以最后一部分插入他们早上在订婚迎娶，或者是那个男方到女方迎娶的那个影片，可以啊，插一个影片让大家看一看，觉得很好笑的哈。那也不是很好笑了，就是看那个仪式了哈。那或者是它有一些那个什么，你那个花絮也可以哈。那所以呢，别忘记哈，我刚才因为在第一章插入音讯。你现在要通常影片要放在最后一张的话，你一定要先把投影片点到最后一张，再去新增。如果你在第一张点的话，它就会插入到第一张跟第二张的中间。哦，但是插入没关系，就算真的插入到中间没关系，你就干脆把这一张往下拖，按着往下拖到最底下，也可以换到最底下来。好，那最后一个怎么做呢？插入视讯嘛，你就插入视讯，从档案插入视讯。那也是一样 ，Windows 7有一个现成的视讯让大家利用的，也是在媒体柜的视讯里面的范例视讯，可以找得到一个野生动物的。然后它的副档名是点 WMV， 各位可以看一下它的副档名可以哪些呢？我们最常见的是 AVI， 然后呢还有一个是MPG。MPG 就是我们以前的那种 VCD 的影片VCD 或那那 VCD 的影片大多是这个。那 DVD 就是这种格式，什么 M2TS，DVD 这就是 DVD 的格式，这个是 VCD 的格式是 MPG，DVD 的格式是 M2TS， 有没有？然后呢，我们常用的还有 WMV，OK。那其实还有啦，不止，像我们手机常用的是 3GP， 副档名是点 3GP， 手机常看的视讯，是 3GP。好，那另外呢，我们就先这样子插入 WMV， 插入，好，就插入了。然后呢，也是一样，上面的视讯工具你可以切到播放。好，你希望这个视讯是你要点一下才开始播放呢，还是你干脆就让它到这一页之后自动播放？那就你在这边选自动，但是这里就不要按循环，循环它一直在播影片没什么意思，我们播一次就好。然后呢，重点在看你要不要全荧幕，把它那个画面放到最大，全荧幕播放。好，然后呢，你要不要它播完了之后把这个画面隐藏起来？这叫不播放时隐藏起来，就是假设你播完了，它这个黑色的底的这一个框，它就会消失掉。那其实都不用管了，反正我们放在最后一张，我们就只要全荧幕播放就好了，好不好？好，所以呢，开始那个什么，我们就可以先试看这一张一下，它就是这样在跑，可以吗？所以这就 OK 了，就这样子，这是插入视讯，可以吗？来，大家可以再练习一下插入视讯的方式。